说起纪凌尘，大家首先想到的应该是阚清子吧。纪凌尘和阚清子的分手闹得沸沸扬扬，当时的一句你喜欢大海我爱过你结束了两个人的感情。虽然他和阚清子已经分手有一段时间了，但是他的感情生活一直备受关注。3月19日凌晨一点，纪凌尘在微博晒出一张自拍照，照片中的他身穿黑白条纹上衣，笑起来眼角皱纹明显，看起来十分沧桑。早在纪凌尘之前，纪凌尘的现任女友云汐在社交平台上晒出一张近照，照片中她对着镜头大方微笑，头戴黑色的帽子，整个人洋溢着青春气息。本来以为只是一张普通的自拍，仔细看暗藏玄机，通过镜子反光，后面的人正是纪凌尘。不过这段恋情网友似乎并不支持，在纪凌尘的评论区下留言大海的梗，而纪凌尘在线回怼孩子不要觉得自己好像很幽默，你连做自己的勇气都没有。据悉纪凌尘与女友同样是姐弟恋，女友比他大4岁，不过两人看上去年龄毫无违和感，